洗衣机被拆坏了怎么办？只能自己认赔了吗？出事了，你自己说你发生什么事？断了，之前用断了，整台没救了，所以怎么办呢？我就去找了一台新的洗衣机赔。全新的哦，对啊，赔很大哦。这一台的机型我们之前也遇过2次拆坏的经验，所有的机型都是有拆不掉的几率的。既然遇到了，就是要负责到底。我们都是这样子教学员的，一定要把所有状况都处理好，跟客人沟通好赔偿金额。毕竟机子也旧了，至少换一台全新的，一劳永逸。这支影片主要是要跟你们讲找师傅的重要性，请张大眼睛，不然真的被拆坏了也求助无门。搞定了。搞定了。关注跑跑柴洗人，记得按赞、留言加收藏。